大家好，第十八号中度台风米塔正逐渐接近台湾当中，各地海面的风浪已经明显的增大了，而且在清晨到上午，整个东半部和北部也出现了间歇性的雨势。上午十一点的时候，台风中心是来到宜兰南南东方300公里的海面上，而在上午十一点的时候，台风的暴风圈也接触到了东南部的陆地。我们预估接下来台风大致上是沿着台湾的东部的海面北上，通过台湾东北角的沿岸之后，再进入台湾的北部海面。所以整体来说，今天下午到明天清晨是台风最为靠近我们的时候。首先，我们还是先来提醒风力的部分。受到台风的环流跟地形的影响，今天白天在花莲、台东会有一阵一阵比较强的阵风。另外，在中部以北到台湾的北端的沿岸跟沿海的地区，也会有比较强的阵风出现。而接下来下午到入夜之后，距离台风中心最为靠近的宜兰还有北部地区，阵风的情况还有风力都会明显的加大，提醒大家户外活动一定要特别注意安全。至于在降雨的部分，清晨到现在，从雷达回波可以看到，台风的雨带一阵一阵的移进来台湾的陆地，就造成一波一波的雨势。那预计随着台风在今天下半天之后逐渐的往北移动，包括宜兰北部地区还有花莲比较北边的地区，降雨的雨势还会再更加的明显。而我们的好雨特报的内容也做了一些的更新哦。好，那现在要提醒的是，在宜兰的山区会有局部性的超大好雨，另外呢，在宜兰的地区还有在新北的山区跟桃园的山区，则是会有局部性的大好雨。而在台中苗栗的山区、新竹地区、大台北地区跟花莲的山区也会有局部性的豪雨。好，过去两天其实在东北风的影响之下，宜兰还有大台北，尤其是在山区哦，其实都出现了不小的降雨哦。那再加上接下来这一整天的时间，台风又会为这些地方带来比较大量的降雨。我们要提醒东北部、北部可能在山区的朋友要特别留意坍方落石等等的现象。沿海低洼地区的朋友可能要留意，在大潮期间如果雨又下得比较急，可能会有一些积水或淹水的情况发生。所以整体来说，今天下午到明天清晨是台风最为靠近也是影响最显著的时候，请大家及早做好防台准备。以上就是这一节最新的台风动态说明。